在乌克兰举办的世界中学运动会，今年第一届甲电竞连入去比赛的项目，新竹东泰高中的代表队真厉害哦！在决赛以2-0打败德国，摕到冠军。双语毛安全，蔡伟林，春伟宇。台湾首奖摆几排，要小可歹势表情，接到奖牌甲冠军杯，才相信讲因真正得到电竞比赛冠军。因拢是来自新竹县东泰高中的学生，小小年纪已经伫国际上得到这个公认啊。世界中学生运动会头一摆将电竞列为比赛项目，这摆以英雄联盟这款游戏来比赛。东泰高中的代表队在可能季节17点钟到乌克兰基辅来比赛。决赛是发挥实力甲团队精神，以2-0打败德国，得到冠军。In the League of Legends, this is an incredible winners. Oh my God, 2-0. 教练讲，比赛进前输入进步甲训练已经进行个外月，这摆得到冠军，嘛真正证实这台湾首奖的实力。